王督，这事儿谁批准的？啊？你们查冯康这个事儿，为什么不跟支队报告？周队，你有这个权利吗？任何重大行动必须报支队审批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？这话我说烦了，我相信你也听烦了。我知道你们拿我这个代理队长说的话就当个耳旁风，耳旁风吹动了你好赖往心里边走走，行不行啊？啊？市局把我派来干什么的？就是为了整顿咱们长风行知。我知道你们过去为了破案什么都无所谓啊，流程啊、手续啊都抛在脑后，越权的、越级的、越区域的比比皆是。你们有的行为可以说就叫欺上瞒下。周队，你是不是真觉得就结果对了，其他都不重要啊？那要程序来干嘛？换句话说，要法律来干嘛？我们是警察，我们维护的是法律。如果咱们都乱来的话，我告诉你们，长此以往，你们就是穿着制服的犯罪分子。您说的对，都在理啊。有什么进展吗？告诉我啊，赶紧给郑督汇报汇报。是，郑队，那个化名冯康的犯罪嫌疑人，在抓捕前曾经在中京昆仑附近触发了系统警报。通过调取周围的监控，发现这2个人疑似是他的同伙。哎呦，还真有漏网之鱼啊！他们2个人都在追逃名单里，一个叫倪军，一个叫王明振，都是梁城人。2年前，先是这个倪军在商场因寻衅滋事殴打一名老人，导致其中风，现在还躺在医院里。后来在出逃的过程中，2个人又抢劫长途客运站的旅客，刺伤了前来制止的女辅警，后来就一直在逃。哎，师傅，哎，原来这个老人啊是退休的派出所民警。嘿，对，不知道他们是不是故意的。他们所袭击的2个人都是警察，按说惹了这种事儿，谁也不敢拿出来炫耀。但是通过对他们一路出逃的线索汇总来看，他们2个人不管到哪儿，都会宣称自己敢对警察动手。太嚣张了！周队，哎，我知道我是个外行啊，但是我不是糊涂蛋。我知道你们通过这种手段也是为了找到在逃的嫌疑人，现在找到了，这个结果非常重要，也非常好，对不对？但是流程也很重要啊！啊，你别拿我当个对立面好不好？我知道我是个代理的，可是从我内心来说，我真的特别希望为你们一线的同志服好务、帮好忙，对不对？对。说不好听，我就是个擦屁股的。可是你告诉我了，那万一出什么事，我知道往哪儿擦呀，对不对？是，疏忽了啊，我们一定下不为例。行了，你别给我来这套。真的。既然知道是谁了，赶紧的啊，抓回来。放心啊，哎，赶紧，哎，嘿嘿。不用行吗？是不是迫不及待的想把这个报告拍在郑队的脸上？这次多亏了你。嗨，不过等这次案件结束了呢，我想跟关队你本人正儿八经的合作一次。
给你附赠一个八卦消息啊，我用 DNA 库查了冯康的家系，没有任何的结果。不过从他母系基因的单倍群上来看，他应该是个混血。虽然不知道这个人叫什么，但是越来越了解他了。消息会越来越多的，毕竟人体就是最好的黑匣子。郑哥，你确定韦总是那意思吗？真能干啊？韦总到底啥意思啊？要不我打电话问问？不是郑哥，你干嘛呀？好好开车。靠边停车。怎么了，关仔？应该是被跟了。郑哥，这车咋停这儿了？是不是他们跟错了？不应该呀，我眼瞅着看着咱俩上车的。看看，走。怎么办，关仔？往人少的地方开。我跟小高被跟上了，对方2个人，应该是裴家一伙的。我把定位发给你了，啊。
滚队！哎，孔学尖，这儿，在这儿。大哥，都在这儿了。师傅，技术中心调周边监控，确定就是那俩逃犯。您到了别着急啊，我领到枪，带人马上过去。知道了。慢点儿！快！不关你的事儿，老关。你这毛病犯起来也没办法，就算你出去了，也是白送人头。他们都是冲我来的，小高。不，他们是在宣战，他们就是要警告咱们，就算咱们炸了裴家义、冯刚。还有之前的叶方舟和安亭，他们依然有能力、有办法，在随时随地、任何之间去伤害我们任何一个人。老关，他们在宣战啊！就他妈在宣战！他们想打是吧？来打！啊！我就算掘地3尺，我要把这俩王八蛋挖出来，我弄死他们！老周，你听我说。现在千万不能被愤怒和恐惧控制了大脑，这正是那伙人想要的结果。你听我说，这些人敢光天化日下袭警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已经被我们逼到了墙角。换句话说，那个化名叫冯刚的杀手，加上裴家义，再加上我们现在所掌握的情况，这里面必定隐藏着能够彻底击垮这个犯罪组织的重要证据。现在冯刚的 DNA 已经鉴定完毕了，现在突然出了这样的事儿，时局应该很快会把这个案子给要走，我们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整体已经向市局申请过了，裴家义和冯刚今天晚上会被押到看守所，我得赶紧回队里，
想办法让春杰把冯康弄出来，咱们得撬开他的嘴。哎，老赵，注意安全啊！张总，把官队送回去了，送回去了，怎么样？没事了，缓过来了。哦，哎，小高的情况呢？小高送医院了，现在还不知道。哎，对了，郑总，这冯康指认没做完，怎么就押走啊？他零口供，怎么做指认呢？老关有 DNA 对比啊，佳音就是他杀的。要不这样，明天我带他去佳音和新源的案发现场做个比对，我想办法我撬开他的嘴。咱们今天兴师动众的把人押过去，明天再押回来，这来回来去，万一出问题呢？出不了问题，我亲自带队行吗？啊，不就来回来去跑一趟吗？我还真想看看有没有胆儿肥的敢劫车。行，这事咱就这么定了啊！你去市局赶紧做个请示。这样吧，我有个要求，你呀，不是你干嘛？把这穿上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快点。哎，你要这样的话，那就我去。行，好，放下。那咱们都出去了，这队里怎么办？顾局马上就过来。哦，那行了，那你赶紧去吧。行啊，好。师傅，车队都弄好了，本来是正队去，现在您去啊？我去，你留队里啊，在这儿看着。行，所有人都上车，小心点啊！放心吧。哎，好，知道了。小高头里危险了。这些人已经狗急跳墙了。从他们今天的所作所为来看，他们的目标肯定是我，而且后续还会有行动。不管他们最终的目的是什么，显然我们已经戳到了他们的痛处。红宇，已经很接近了。只要我们后面的计划实施得当，就一定可以终结这一切。哥，如果不是小高的话，你人都不在这儿，咱们的谈话根本不存在啊，哥。你当然希望找出真相，让逝者安息。现在让你停手，你肯定是不甘心的。换我，我也不甘心。可是相比而言呢，我没有你那么大的格局。我真的只是单纯的希望我不要失去亲人，我不希望失去你这个哥哥。现在裴佳义和冯康都已经拘押了，
世勋马上就把案子接过去了。这真相也有大白天下的那一天，这是时间的问题。哥，其实有些话我早想跟你聊聊了。我觉得你后面的计划风险太大了。侯宇，从公安大学到长风行知，我一直相信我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多数人的生命和财产安全，这是整体的利益。当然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很难避免会牺牲个体。当你站在一个不得不选择的位置的时候，你只能够权衡利弊，想清楚你需要保护什么和舍弃什么。懂。你说的这些大道理我都懂，我就是不明白，一定要因为你所谓的那些整体、大局，然后去名正言顺的去牺牲个体吗？侯宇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们现在收手，在真相出现之前，很有可能还有人会牺牲。这个人有可能是刘英、崔虎，也有可能是周巡、周树桐，还有可能是你。我真的不希望再看到我的身边人在付出生命的代价了。哥，我明白，我真的理解。我告诉你，我根本不在乎关宏宇这个身份，我可以永远不用这个身份，我永远不出这个门，我只要你这个哥哥，我希望你平平安安的。谢谢你，谢谢。其实回来的路上，有些话我一直犹豫要不要跟你说。以前我一直只当自己是一个警察，却忘了自己是一个哥哥，是你的亲人。侯宇，你现在有老婆有孩子，我真的没有权利再让你跟我一块儿冒险，在一起承担这一切。所以今天，我打算从你手里收回关宏峰的使用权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只是关宏宇，而我以后会面对关宏峰所应面对的一切。哥哥呀，你怎么还不明白呀？咱俩早就是一个人了。你要是不在了，我怎么活？我现在还是逃犯的身份。你要是真有个三长两短的，法医室我怎么进？医院我怎么去？你就是连下葬我都没有权利出现，我以后怎么办？啊？侯宇，你放心，我不会有危险的。啊！再说，万一有什么意外，不是还有那个手电筒？你别他妈给我提手电筒！你都不在了，我还拿你身上的东西去给我自己洗白，我不认不悔的我怎么活？我他妈做不到！
这话说的也有点太狠了。哎，那怎么办呀？我是故意的。我要不这么跟他生回气，他永远都拿自己的命不当回事儿。那怎么办？要不你赶紧上我这儿来对对付就得了。不了，我还是在家待着吧。啊，你早点睡，有什么事随时电话，放心吧。啊，你也是，注意点啊。啊。哥，站！宝儿啊，他身上借据都不要摘啊，一定要找有配枪的兄弟在门口盯着他。啊，好嘞。哎，周队，怎么样？路上还顺利吧？风平浪静，就是这小子的这态度，非常顽强啊，拒绝指认现场。我准备一会儿再找几个目击证人，再对他辨认一下，把这方面的证据再固定固定。只能晚上我送他回去的时候，我再碰碰运气。反正啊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这你放心。啊，哎，关队，老关。哎，关队。哎，老关，笔录流程都做完了，那就回去好好休息吧。啊，这儿我盯着，不过你也得多点小心啊！这帮孙子现在的动向可难以琢磨，不知道会对谁下手。你看郑奇都逼我穿这个，大小干了多少仗啊？只要一穿防弹衣，必挨枪。你说这郑奇是不是盼着我倒霉呀？有些事儿呢，你反着想就行了。你就想，每当你要挨枪子儿的时候，都会有人逼着你穿防弹衣，这不挺好吗？这话我怎么听着那么别扭？你以前不也调侃过我吗？说我每遇到危险的时候，都有人出来替我扛。小高已经脱离生命危险了，这事儿怪不到你身上。我知道你绝不想让身边的任何一个人替你挡枪。回去好好休息，你也多注意安全。我这儿你放心。我先上去啊。
你要去哪儿啊？啊，出去一趟。那我送您去吧。不用了，你忙吧。哎，关队。是，感谢领导关心啊，我觉得你也需要啊。我天天在办公室，我能用得上吗？关队。这不怀无风。关队这么着急找我，不会只想搭个便车吧？上次在公安大学看到你接韩教授，他老人家跟迟文江有交往。都是讲课的老师，自然认识。你了解迟文江这个人吗？公安系统的人，我大多不了解。你是怀疑他？只是想从侧面了解一下潜在的嫌疑对象。昨天你们队发生的事我听说了。关队这个时候找我，应该还有别的事吧？张队一天到晚有事没事就知道开会，手里一堆事都忙不过来。来，怎么样？一个字儿都不带说。没事儿，那就耗着吧啊！一天不行2天，2天不行5天啊，扛着呗，还能扛什么时候？啊！大家都过来一下啊！宣布个事儿。昨天我到总队去，把裴家义团伙的案件进行了汇报。总队非常重视，连夜进行商讨。现在批示已经下来了，决定由刑侦总队提级办理，接手裴家义等人组织领导参与黑社会性质组织案。而且今天总队就会成立案件专班，所以呢，大家抓紧时间，把我们所掌握的所有案情材料跟总队进行交接，包括所有嫌疑人的提讯证，一并交给他们。哦，这事儿跟咱们队没关系了。当然是有关系的。按照惯例的话呢，总队会以借调的方式让我们的同志进入到专班里边，所以我们也是专班的一员。那目前所有进行到一半的调查工作，包括对嫌疑人的讯问，都要全部终止啊！我反对。老周，我知道兄弟们很辛苦，但这是市局的决定，你反对有用吗？行了，抓紧时间啊！哎呀，白干啊！你这这个400张了。
小杨。哎呀，我说你们这案子整的动静挺大呀。我看这人啊是一趟一趟的押，枪啊也是还了又领。现在连你们啊也得出去打打杀杀。啊，没办法，人手不够嘛。行，那你们小心点啊。谢谢。师姐，哎，周，这2天全队都满负荷工作，你也累坏了吧？可能是因为告法医的事儿，所以大家情绪都挺低落的。我也是没想到，这份工作真的会危险到有一天可能把命都搭进去。走了。师姐，注意安全。喂，哥，你在哪儿呢？方琦队里做完笔录，现在去找许仙会合。昨天晚上他让乔森他们向北方一带的前科说了女军王明镇的事。今天一早你来电话了，有进展就好。我刚到虎子这儿，有什么事随时叫我。哥，注意安全啊！我知道。想挣脱，却一直在承受；想自由，却盯着手沉默。一瞬间起心动念，黑白分明的眼，一半清晰，一半深渊，被困在无休无止的猜。勇敢在无边黑夜醒来，愿意敬畏，幻化诋毁，即刻一生无名的悲。再见了，非黑即白的世界，谁能面对突然不见消失的明天？或许我会否认的是我接受，因为我爱。被困在无休无止的猜，勇敢在无边黑夜醒来，就用敬畏祭奠诋毁，即刻一生无名的悲。再见了，非黑即白的世界，谁能面对突然不见消失的明天？或许我会否认的是我接受，因为我爱。
界，谁能面对突然不见消失的明天？或许我会否认，但是我接受，因为我爱。再见，浪费几百个世界，没有画面，闭上眼，光人在